于禁，这箱子里装的是什么呀？这里封印着世上最可怕的力量。哦，这么厉害，那你为什么不拿出来给哥哥用呢？要释放这股力量，需以生命作为代价。而对于获得它的人来说，这份力量也许是一种诅咒。 你哥哥，哥哥，可我不记得我有过哥哥，我我下不去手，为什么控制不了我的身体？因为我们是兄弟啊，哥哥。是啊，我是你哥哥，可是。 恨你，我们一起经历了很多事情。就算你恨我，我们还是一家人啊！我想不起来，我什么什么都想不起来。主公，弟弟，不要怕，好好看看我，我是哥哥。 记得吗？你一直跟我闹脾气，说没有我这样的哥哥，你却很努力地和我一起修炼。你还记得吗？当我从死魂岛回来时，你那么坚强，说你一直保护小柔姐姐。你还记得吗？我们在大桥下用垃圾拼凑的家具搭起来的那个家。就<家>想起来了吧？过去的那一切。 不起来，想不起来。嗯、你以前哭闹的时候，只要牵住我的手，就会安静下来。 就和从前一样，你真的是我哥哥。是啊，你已经很久没有叫过我哥哥了，也很久没有牵过我的手了。

你刚才说的那些，我都记不起来，但是心里还是好痛。勇敢起来，不要哭。我什么都想不起来，我想要在回忆里找到你，但我的回忆全是黑暗的，只有我一个人。你不要死，我不想。 身边。 孩子等。 太吵了！别哭了！我让你闭嘴啊。哎、我不行！冷冷哎、我不、哎、我死了还这么吵！我成全你！少爷，这是哪儿来的灵力？ 难道说不可能啊？这小子根本就不是寄灵人，怎么会有灵力呢？应该说，他并不是普通的寄灵人。啊，什么意思？难怪少主从小没有灵力，原来是这百年难遇的特殊体质，让人无法察觉。武神躯，果然是继承了大卫的血脉。武神躯，那是什么？ 纪灵人都能拥有自己的守护灵，但也只能有一个。而传说中，有一种体质能拥有多个守护灵，而且只要灵力足够强大，拥有武神躯的纪灵人可以同时召唤多个守护灵。不可能！凭什么？这不公平！公平？你杀主公的时候，何曾想到过公平？废话那么多！ 你怎么还没死？啊？哼，我已经死过一回了，再死一次又有何妨？属下无能，未能保护好主公，但若是能让少主活下去，也算没有辜负主公给我的第一个使命。<你>就让你这无耻之徒亲眼看看地狱的风景！ 愿以所剩全部灵力作为献祭，解开封印。曹家霸气，十殿阎罗，醉将余烬，恭迎我大魏守护之力。 原来，原来这力量竟是诸位将军，真乃天佑少主！余禁，没想到释放我们的居然是你！你不惜以生命为代价解开这封印，难道是已经找到了可以继承丞相意志的曹家后人了吗？就是此人，拥有武神躯的曹家后裔，即是曹公。 我徐褚自当追随。学褚，你的决定未免太过草率。不错，那孩子只是个娃娃，就算是曹家后代，如果没有继承丞相的雄心壮志，我等亦不会决心跟随。诸位将军，我追随主公这些年，也见证了少主的成长。文泽愚钝，始终以为少主仅乃一介凡夫。 但仅凭一身血肉，少主也展现出了枭雄之相，将来必成大器。我于禁已经无法再战斗，恳请将军们保护着大魏的火苗。我于禁没有遗憾了，于将军，你牺牲自己。 来释放我们这份意志，由我虎痴为你继承下去。没办法，就先依附在这小鬼身上。有言在先，是不是丞相的后裔？倘若是个鼠目寸光的家伙，老夫第一个把他废了。 这是作弊，这是耍赖！眼睛、呃，少少爷，你你,你不要过来！你这样打赢我，算什么本事？呃 想不。 自己选择的路，我知道该怎么破。我们要钢筋铁骨，也不怕别人嘲笑。当伤痛刺激神经，我才要力量咆哮，挣脱了枷锁，我飞向天空。 要好好守护罗刹街哦、嗯。谁胜谁负还不一定呢，我就让你见识一下高等级灵人所拥有的能力。无端的自大是要付出代价的。出来玩玩吧。 有人天生为王，有人擅长剧透。安装有妖气漫画 APP，你也是剧透之王。